聚电补充多了。独白，现在继续来探索日月潭。OK， 看看一年之后的状况。切下点，你看看。不大，还小。好机会。还可以的，及格，算小。珍珠石斑呐，大只的。大一点哦，不错，体型 OK 了，还有肉。今天大钩多硬，太小了，长大的我去脚高快这太小只了，现在黄果很小只。这可以接受了，这只体型还可以的，很巧了，大肉。
太小只了，你谁借的？这大小太小只了，没吧？我们在咬一半呢，这么大只，这个鱼虎咬一半，死亡。往后放吧，太小只了。大而已，这还不及格、啊。这虫也 OK 哦，这个小子。半只八毛，两只，太小只了。这体型也是很小，这个黄金。